棋盘左下角是大风车的基本形。白棋飞挂黑棋小目，黑棋二间低加，白棋飞压，各自冲断长。下了白棋朝角上小尖是好手这边可以穿象眼出头，往角上可以跳进去攻击黑棋这两个子。黑棋飞二路是强手应对，阻止白棋穿象眼，同时收根攻击白棋这三个子。前面视频我们看了白棋往角上跳的变化这个视频我们看一下其他的变化白棋可以柔和的下法，就是在左边往二路跳黑棋如果靠下去，双方迅速就达成了妥协白棋加，黑棋立阻度，白棋挖，黑棋断打吃，白棋打吃，黑棋提双方迅速妥协都是一个安定型，白棋得先手。白棋来挂角得先手可以满意，但是黑棋局部收获也比较多都是大致2分吧。注意白棋这个打吃不是绝对的先手黑棋可以不应黑棋如果粘上，那么则被利以后白棋这个穿象眼，这个欺负黑棋，黑棋特别难受。白棋往二路跳，黑棋可以挡下去。那白棋粘贴紧气，黑棋往角上跳，白棋顶。这个时候注意黑棋不能直接去紧气，直接紧气的话，白棋一挖无条件把黑棋吃住了。白棋顶的话，黑棋可以先搬移一手棋，这是个绝妙的手筋这是 AI 就是开发出来的白棋打吃时，然后黑棋再拐头再紧气白棋呢这个时候挖是不顶用的，挖的话，那么黑棋一粘白棋只好粘，然后黑棋打吃，白棋只好是搬上来打吃长，然后黑棋搬出去，然后续加弃子取势白棋子效太低。那么白棋不能挖只好往外冲一下，给黑棋留下一些断点然后是提掉，黑棋粘，白棋搬，黑棋外边跳就可以了。角上是白棋走的话，黑棋是死棋；黑棋先走的话是双活这也是大致是2分。黑棋飞二路搜根，以前白棋有一种下法是这个靠力求就地做活，但这种下法是做活的方向不对以后的下法局部手段呢都比较精妙但是这个方向不对。黑棋搬，白棋立，黑棋挡住，白棋只好粘，然后黑棋外边还要便宜一下然后再靠这样的话，白棋要想法做活，手筋呢就是这个顶黑棋虎下来，然后白棋贴紧气，黑棋打吃白棋扑一手棋再打吃，然后把这个子留下来下来黑棋呢点在这儿非常妙。白棋如果挡下去或者是虎下去吃黑棋的话，黑棋打吃一手棋贴上来，弃子封锁是黑棋好所以白棋只能是出头，然后黑棋打吃一下，然后是把这渡回来黑棋活了，白棋断白棋断，黑棋跳，白棋这几个子暂时没有办法跑白棋只好是查嘛，然后黑棋粘，白棋飞一下，稍微利用一下，形成一种转换，但是这个转换是黑棋有利。这个过程中白棋这个拖，黑棋在二路这个点都是非常精妙的棋值得学习。但是这个结果是白棋不好，不好的原因就是白棋活棋的方向不对就是这个靠方向不对。这个过程虽然比较复杂很精妙爱好者是学不来，但是这个道理一定要明白，就是白棋做活一定要在双方都可以生根的地方去先抢占地盘在那个地方做也对对方有压力。如果你在另外一个方向做活的话，除非你得先手如果落后手，双方都可以做活的区域被对方这个
占领啊，那么就吃亏了啊。比如说像他这种下法，是扩大了一个眼位啊，但是落后手，那么在这边黑棋就先动手了啊，这样的话白棋就吃亏了。